苗圃百福第6課，重新得力，追求聖靈充滿，大有能力。第3天，約翰福音14章16節，我要求父，父就另外賜給你們一位保惠師，叫他永遠與你們同在，就是真理的聖靈。約翰福音14章16節，我要求父，父就另外賜給你們一位保惠師，叫他永遠與你們同在，就是真理的聖靈。親愛的主耶穌，謝謝你愛我們，你為我向天父代求，把聖靈保惠師賞賜給我們。聖靈是三一真神，是真理的靈，住在我心裏面，永遠與我同在的神，能安慰我的心，使我認識真理。求主幫助我認識聖靈更多，我的心向聖靈更多敞開，更多被聖靈充滿。奉主耶穌基督的名宣告，真理的靈天天與我同在，讓我每一天必能認識真理更多。阿們。